问阮两个，啊有一个人无。我已经想好要演啥，结果你把我跳过人过。你无甲你跳过无啦，因为你名叫做海鲜。海扇啊，我说唔知叫咩人啊？你两个咧讲，我就惊我过，我想爆，敢我想要演啥？啊，我就想讲海鲜，啊，不是演虾啊，就是演鱼啊，无就演人。好啦好啦，海扇，你想要演啥？一寡凉，无啦，我嘛就想要演一寡正经的，我嘛想演过啊。大概像我演的拢是一寡水啊、海啊，啊或者迄种变态迄种、色龟迄种的。甲我人生本来就共款。我就感觉无啥物挑战，我想要演看嘛迄种足正经、放感情的。男主角，无免，就是迄种感情的戏，甲妈妈甲爸爸迄种，嘿，都会使。证据。我要互共款就无共款的我啦，我要讲正经的，叫你甲我跳过安尼。对啦，我试看下这些。话哦，我是感觉艺界人哦，嘿，一般拢伫咧厝诶，伫等机会。咱来较接来个，比如郭哥，你敢有熟悉？伊若演戏，你就去探班。我探无。你若伫咧厝诶，一日到晚看要刮乐，还是要啥？迄无效啦。若有人演戏，你就去探班。你看，我这个学者。啊，去熟悉遮导演。啊，无啥熟悉嘛，会使去嘛？拢嘛去啊！你啊，你啥物时阵要拍戏？对啊。来去探班。我已经无啥戏头看。